嘿，大家好，我是汉鱼吃，现在要分享一个生活上的小技巧啊，然后你看桌上其实有快干还有一个剪刀，然后一个外套，我们就是要分享外套这个拉链。你看我们用久了之后啊，这个拉链啊，其实你看都会变成这样子，就是虚掉，然后到时候就是你要扣进那个拉链，就变成很难扣，扣不太进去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要解决这个问题，然后延长拉链的那个寿命其实这个还是可以用，不理它的话，再过一阵子，它就拉链头就会扣不太进去，然后你可能就要去给人家换拉链。那换了拉链可能70-80块，说不定很多又更贵其实可以不用换的，只要做一个小动作就可以延长它的寿命。我们现在先把这个须须的稍微剪一下，我让它把它剪齐啊。先把须须剪一点掉，让它先不要那么虚啊。背面也是，剪刀有点不太利啊。其实你看它原本的状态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子硬硬的。其实这个我也有先把它点快干了，因为要发觉它慢慢开始有在变软了，所以我就用快干把它补强。我们接下来回到正题。那我们怎么点快干呢？然后注意这个快干啊，不要点太多，先点一点点，然后渗进去。记得把它拉平不平，等一下你的那个拉链头就不好塞进去。天气冷，快干有点硬的很慢。其实它有点干的时候再修剪。好，你再点第二次。拉平。天气冷，它干的比较慢，我就耐心的等待一下。那看一下背面，把它剪掉，到时候会 K 的，扣不起来。这边再补强一下。很好，再把它剪起来。粘到手了。你看点完它就会变硬硬的，它就不会一直，这个就不会一直松脱，一直松脱。松脱久了，到时候就真的就只能去给它换拉链，没办法扣进去。再补一下。
好，等它干了之后，这个变硬啊，就我们来试扣后看看。哦，第一次用它会因为我们涂那个胶的关系，它会有点厚。哦，就是这样，多把它塞个几次。哦，就大力的塞没关系，因为它变硬的，它也不会坏掉。哦，就这样多扣个几次。哦，它之后拉链你就发觉越来越好塞。哦，那这样就 OK。哦，这样寿命就可以延长。不用去换拉链，可以用很久。好，给大家参考看看。一开始我说不要涂太多，涂太多就会变成这样子，白白的，有碍观瞻啊。好，像这个我也有点过啊，点太多变白了。好，那原本像是这样有个塑胶的，然后用久了塑胶一直磨掉，都剩布啊，布就软就很难塞啊。就用快干巴士点进去。好。就分享给大家试试看，好，谢谢大家喽，拜拜。